凌晨3点，咳到坐起来捶胸口，干咳痰少，但是很黏，就堵在喉咙这儿。坐起来了，稍微缓解了，一躺下症状又来了，一晚上觉都睡不安稳，并且持续1-2个月不见好。消炎的、止咳的药买了不少备着，夜里咳嗽的症状就是不见好转，平常还伴随着口干咽燥、五心烦热等情况。其实从中医看来，这多属于肺阴不足、干燥湿润不能滋养肺脏引起的阴虚久咳。我们调理可以记好一个对症药：虫草川贝膏，对于阴虚引起的咳嗽更有针对性。它里面有发酵虫草菌粉，能滋阴润肺、止咳平喘，并且搭配了清热化痰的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，止久咳的同时又能帮助补肺，治阳结合。坚持调理一段时间，夜里不咳嗽了，也能睡个踏实觉了。你们都清楚了吗？